大学毕业，我原来是想留在广州或者到深圳的，但是广州给了我一个岗位，让我去那个业余大学当老师。我觉得如果留在母校当老师，那还不错，是吧？通过个业余大学当老师，我觉得没有什么吸引力，我就算了，我还是回来了。它虽然地方小一点，但是机会呢会多一点。因为那个时候改革开放，惠州啊、东莞啊、深圳啊，这些是走得比较前面的。但是你们是不是当时很少想到有一天会做企业？因为我们是理工学校，到企业的比例还是蛮高的。只是呢，那一个阶段呢，就是，企业好像还不太得到重视，所以去政府的会更多一点。另外呢，要去企业呢，也是去国有企业，像侯鸿生，他就到了那个，中电进出口公司，我们大家都非常羡慕，是吧？如果当时让我有去那个公司的机会，我想都不想就立马去了。只是我被分到了广州市业余大学，我想这个差点意思，所以才回惠州来。这个我在上大学，你看，我们当时留学呢是成绩最好的，研究生呢是稍微次一点的。所以当时我考了，没考上。那个当时对你打击大吗？打击挺大的。回来以后，当时分配去政府。那个时候政府真的没多少事干。我觉得我还要到企业去。等到企业去，他说那你自己找吧。那我就找到 TTK， 当时刚刚开办的一个中港合资的企业，当车间的技术员。当时那个录音磁带的卷带车间，我就专门给他们的设备做维护，修一修，就是整一整。电影里面那种技术员下乡那种感觉。对。当时管我的比我还小，但是他是车间主任。我都给他报告，我说这是我第一份工作。你知道昨天我去华星吗？就是你们的华星的年轻人吧，他们很可爱，他们就说，他那时候跟我们差不多大时候，怎么就做出这些决定了呢？包括各种选择。这个阶段不一样，环境不一样。现在和我在20年前、30年前的做法，肯定是不一样，是吧？我自己的体会呢，就是年轻最大的本钱、最大的好处，你能够失败。你不要怕失败。一个事儿最忌讳的就是说你犹豫不决。这点你是什么时候比较明确的意识到的呀？这个是在我50岁的时候自己经历了这个阶段。但在之前为什么做这个事这样做呢？没办法。我39岁当董事长，所有事情到我这里就到头了。对，就很孤立，其实一个人在那里。对啊，你就必须要做决定。第一个，96年我刚刚当这个 TCL 集团的董事长，我们彩电的合作伙伴呢突然意外去世，我第一想就我要把他的那个工厂资产买下来。突然有一个我的竞争对手出来，和我那个合作伙伴的太太遗孀谈说，我出更高的价钱和你买。他说你如果出的价钱和他一样啊，我是还是卖给你的。我想我出的价钱一样，对方一定会再加价，因为对方比我有钱。所以这条路是走不通的。后来山穷水尽的时候，香港的陆氏集团有一个电视机工厂经营的不太好，他想卖掉。我说陆老板你相信我，这个资产这个价格没问题，但是你就别卖给我，咱们建一个合资公司。我有信心3-5年之后这个5亿的公司变成50亿。他做了一轮思考和调研之后啊，李东升啊，行，就这个方案。相信我就破解了当时那个危局，让企业上升一个台阶，也让我自己增加了这个信心啊。40年，因为去年是40周年了，对，什么感觉？就是，其实我第一次觉得企业那么长时间呢，
哎呀，我已经是六十多了，是吧？中国这个改革开放，成就了一批这个企业，到今天依然保持竞争力，可以说是凤毛麟角。你表扬一下自己啊！成功的原因是什么呢？最重要的特性是什么？你们的企业发展一定是要适应变化，适应。另外一个就是说，决心，你愿意承担风险的决心，你是甚至是不是有点渴望风险啊？我真的不是渴望风险，而是说，没有任何一个企业的商业决定是没风险。你看那个2020年，当时疫情影响，这个整个经济呢有很明显的这个下行压力，而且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对，完全未知。但是那一年我的工作报告，明确提出，上坡加油，追赶超越，是吧？我写这个报告第一次上来，大家觉得，现在不是要守是吧？要守住是吧？不是加油的时候是吧？就李先生痴人说梦什么的啊？对呀、啊，我说不对，是吧？企业永远是逆水行舟，不进则退。你现在不去改变，不去折腾，两三年以后你就完蛋了。现在这个情况你是守不住的，大环境是肯定不好的。但是在整个行业重新洗牌、全球经济格局重构的这个环境下，是挑战，也是机遇。你看我们从1000亿多一点啊，爬到现在，去年是2500亿。这个发展速度很惊人的呀，在中国企业发展当中真的是很惊人，很惊人的。又对自己的能力产生新的自信了吧？啊，对呀、啊。对你想，我们企业做了30年，才到500亿，是吧？我采访他的时候，他跟柳传志是两个最重要的商业领袖，正处在一个跃升的时期，刚刚是作为中国企业的全球化的一个代表公司。然后过去20年，新一代的企业家崛起，经过这样的一个时代的转换，你会感慨他们挺了不起的。我以前没那么觉得，我以前经常还批评那些企业家。我这次再见他，我在看 TCL 40年的书的时候，因为我自己创业了10年嘛。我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为什么又去做一个新的产品，然后这个组织遇到什么困境怎么办，包括这种坚持，这东西对我来说是很鲜明的感受。我做了好多笔记，我画了好多道在上面，当然他们是很大的公司，我们是很小的公司，但是那种代入感是有点像的。而且就我觉得核心问题就是你要创造一个自己的时间，因为我们经常容易被自己 一些困难就击倒了。是啊，不穿吗？那时候真是对拥抱世界的一个莫名的热情。你看，那他们要听的话，我写的专栏叫《全球视角》，就我那时候也充满了对全球化的一种念想。请，哎。对对对对，我想起来了，是这种感觉。对，整个格局还没有变。你看，我印象特深，当时有个特别大的地球仪。对。现在大的没了，变成小的。我当时就你在这儿吧，我记得我们的摄影记者，你说你让他把你摁在这儿拍一张这个照片，是吧？对的。一晃都很长时间了。那个时候挺有意思的。第一次在海外办工厂，我隔三差五就要去一趟越南。是吧？就是越南呢，这个雨季，这个打雷也很多。到时候电视机的设计，那个天线呢，一定要有防雷的。另外这个音量一定要大。因为消费者买了一台电视机，他恨不得啊，大家都知道，全村都知道，全村人都知道，跟咱们改革开放是一样的。所以他的声音一定要很响。那个时候也是挺不容易的，艰难的打了18个月。然后呢，算是最后做到不亏损了。
啊，所以你当时采访我那篇文章啊，就是向着一个大地球啊，你说你们到底对未来的话全球化是怎么想的？是啊，当时呢就想着快速的走向全球，我们就有一个跨国并购，是是，当然那个并购差点就把我们给打没了。而且我后面我都忘了，那天还写过这么一句话，我说李东生的历程中一个现象一再重现，在每一次大的成功之后就一次大的危机悄然而至，然后2003年是写的。2001年中国加入 WTO， 其实那一时刻我就看得很清楚，就是一个全球竞争很快会发生，是吧？中国企业必须要全球化。2004年的并购汤姆逊，因为它拥有最多的彩电专利，我一下就在欧洲和美国最大的两个市场，我就马上就有很大的份额了。当时做并购决定的时候，我们自己信心这个信心满满，是吧？满满，自视太高了啊！对啊，但是做这个项目呢，是我的这个助理严勇。严勇，北大本科，美国斯坦福博士毕业的，是吧？他把所有事情谈下来，到最后拍板决定的时候，他给我的意见，他是不赞成做这个事。有一点，他说我们是没有能力去管汤姆逊那个系统。他很清晰的意识到。对，他是很清晰的把这个意见表达给我。但我们团队的其他的人，可能在我的影响下是想做的。当时确实有一个老大情节。做了之后，我们就可能是世界第一，这个吸引力是很大的。虚荣是吧？对呀、哎呀，中国在一个主流产品里面，全球第一，全球第一，不一样。那可是问梦寐以求的事。是的，是吧？所以呢，在这种想法的影响下，对风险的因素就选择性的忽略了。所以你当然属于是自杀性成长，自杀性成长我不同意，叫做不计代价。谈判呢是在2003年展开的，到2003年12月。汤姆逊的最新一版的经营预测出来了啊，这个结果呢和我们之前谈判的这个条件是有很大的偏差的，所以当时我也做了这个决定，说这个事儿咱们就先这个停下来，搁置一下，搁置重新谈判这个框架啊。汤姆逊那边呢就很着急，这个立马派人过来，这个和我说。你们提条件，李总，你还是按照计划到巴黎谈得成我们就签，谈不成我们可以不签嘛。实际上我后来回想，以当时我的心态去了巴黎，如果没谈成没有签，我自己都过不了自己那一关，自己都不过这一关。就签约的前一天晚上，我们和那个中国代表团说今天晚上才能决定，但活动呢已经排到第二天的下午了。汤姆逊抓住了我们这一个的历史虚荣心，这个巨大历史虚荣，抓住了我这个弱点吧。然后呢，签约的时候他们的总理拉法兰就站在后面，我们双方的后面。而且在总统府，法国总统给我颁了一个荣誉军团勋章。那个虚荣的感受持续了多久？大半年吧。是吧？你想，新闻联播头条啊上去了，跟着拿到了这个 Fortune 杂志的亚洲商业领袖，股票大涨，年度经济人物，年度的创新人物。所以自己都不知道是自己是谁啊，自己感觉特别飘，飘多开心呢。对，然后怎么突然就觉得在云里面，一下掉下来的感觉呢？业绩啊，汤姆逊他的专利是在显像管，在我们并购后的
这个很快就发生一个产业的转型，嗯 ，LCD 大量的取代 CRT， 说并购的时候有优势的因素完全没有作用了。嗯 ，TGO 经营之前是没亏损过的，2005年第一年亏损，第一年亏损银行就收贷啊，嗯，是吧？所以他见到银行就这样。自己像孙子一样那也是你等于是创业那么多年最难的时候吧，最难的时候，那一年虽然是自己这个当孙子去每个银行去拜，但最终来讲那一年的这个授信额度啊给我大幅的这个收减，有些银行甚至收到零，就是你全部要还，那个时候我们扛下来真不容易，当时如果不是卖掉 TGO 国际电工，那年就过不去了。那你个人心里是怎么应对这事情？比如2004年是这么多荣誉涌来，然后2005年就说你要装孙子，然后被各种人训，包括同事也会有各种感受嘛？你怎么应对这件事情？当时瘦了20多斤啊，15公斤啊，你想，整个人都不成样子了。而且精神状态是非常差，紧绷，这很紧绷着，内部的、外部的全完了，特别印象深，就当年有一套电影叫做《泰坦尼克》，他的船长就跟着那个船下去的，我当时就是这种心态，我说我是船长，提起有这艘船真的要沉，我就跟着他沉下去。所以我不可能有放弃，我不没有想着我怎么上救生艇。说最痛苦的时候，就是对自己，实际已经没有信心了，但是含在外面的撑着，我是有信心的，我是能够搞定的，是吧？我和魏雪呢？是2005年11月，结婚的，所以呢，这是一个很大的动力，强心剂。幸好他在那儿。对他有人愿意嫁给我，哎，这是、是这么一回事。对，在这个时候还有人愿意嫁给我，所以我很感谢这个魏雪。你这个恩情还不掉了，是不是？这个恩情是我。得要用一辈子就要还的。苏东坡总体是一个很乐观的人，你看他一生啊，大部分时间都不是那么如意的，都不干，隔三差五的就被贬一次，是吧？但是他每到一个地方，他总能找到让自己开心的事儿。真是，你现在回忆起大家回忆喜欢苏东坡，其实挺喜欢他的挫败的，他在遇到的每次挫败，他在里面还找到人生的新的乐趣似的。对的。得要做一些事。我记得当时也有告状信，当时我年轻，比较年轻当那个总经理。告你什么状啊？五花八门，怎么都有。是吧？这个不爽就给你告状。特别是我在96年要接任董事长那个时候，当时 TCO 还是地方国有企业，就那个阶段，那一年我记得。就来了3拨人调查，就说123123，这个你到底这个事儿，有人说你这样子，我说没有啊，没有就查，是吧？最后这个事儿都过了啊。所以，为什么我特别喜欢曾国藩呢？曾国藩的品质，一个自省，第二个坚韧。那回到就是，我们怎么面对一个看起来好像无法克服的一种障碍或者挑战呢？比如你说曾国藩，比如说之前啊，他一步步评判太平天国都成功了。他后来1870年天津交案的时候，我觉得他处理不了了。我觉得他已经心力交瘁了，而且我觉得他也多少感觉到一个新的时代的变化，我已经无力应对了。就是人在面对这种情况下，好像看起来无法克服的困难，就您个人的方法是什么呢？你看不到出路，你要给自己的一个。心理暗示说这个出路是一定能找到的，只是我现在没找到，那我得咬牙坚持住。
你没有坚持住死掉了也就没了，你咬牙坚持住可能还有机会。嗯，是吧？你刚刚讲天津教案，他确实面临压力很大，对，几乎都就骂死了。但曾国藩知道他只能这样做，那段时间他很痛苦。嗯，啊，我看他日记里经常不是写“吾日也忘死”，等天等着死，我感谢死了，就解脱了，是吧？对、啊、对、啊、对、啊。但是他反而没有自杀，嗯，也没有提出辞职，他觉得我在这个位置上，我只能自己扛这些事儿，啊。就比如说，对您来说，怎么去应对这种超出我们控制的东西？因为很多东西是努力也没有用的，就是包括企业家，就每个人都要面对一个突然不可控的力量。你是怎么，像您个人怎么面对这种？首先要想说，啊，为什么你自己觉得这个事情你不爽？这个东西你觉得这个不可控？嗯，我自己有什么东西没想明白？嗯，所以刚刚我和你说。我读了很多书，读这个《资本论》，以前我觉得就做企业家没有必要去读这些书。这两年我读了好多好多，我自己要理解它的内在逻辑是什么，怎么去客观的去判断、选择、应对。作为一个企业家，你才能够带领企业走得更好。这那有时候会觉得有点，怎么说呢？觉得就是中国企业家面对着很多就是复杂的多的一个现状，他需要平衡的东西太多了。这一点呢，是中国企业家在过去这个有民营企业这个概念这个三十多年就是老问题是吧？那这个问题就一直是存在的。嗯，但是我们自己要选择这个一个始终正确的一个方向啊，这样才能够。走得更远，走得更好，只能是往这个方向去想。这个思维方式，你觉得是什么时候开始比较？就是这过去这几年，嗯啊，因为过去这几年发生的一些事儿，就让我感觉我原来那套思维逻辑走不通了，理解不了，嗯，理解不了。要重新的来这个梳理，我们始终只是社会的一个分子，只能适应，要靠我们，现在的人去不断把它更完善，啊，作为企业家，我们更多在经济领域里面把事情做好就行，要自己有一个基于自己内心的，而且符合实际的客观判断，你一定要有更多的积极的思维。更多的要从积极的层面去找到它的意义，这是作为企业家的责任，而不是你作为个人李东生你个人的个体。作为个体的李东生和作为企业家李东生之间的，对，是不一样的，有很大的紧张感吗？是不一样的，没有紧张感，因为呢，作为 TCL 董事长的李东生，你就必须要放弃作为李东生这个个体的。怎么可能放弃自己的？这也不太可能啊！他会时不时冒出来吧？只是说冒出来，要把打回去是吧？具体来说 ，TCL 有13万人了，是吧？我们早就不是一个个体，我自己是对企业是要承担责任。今天我最大的压力，或者经常要给自己警醒的 ，TCL 有到今天这个规模。在我这里是不能有失败的，到今天为止，在这一个时点上，是吧？TCL 还离不开李东生，但你迟早要离开的。但李东生，离开 TCL 没有价值，是确实是这样，没有价值，那对你现在李东生来讲，是现在李东生依赖 TCL 多，还是 TCL 依赖现在李东生多呢？这个分不清楚，所以你们相互绑架了，相互是绑架在一起的，但未来我是一定要把 TCL 的事业交出去。
我已经过了耳顺之年了，耳顺之年了。企业在发展，面对这种全球化的这个竞争，我们企业一定是要有新的观念，有新的领导人，这一点是我看得很清楚。像您进行自我否定的时候是什么感觉？这个倒没有太大的压力。我自己的起步也是从一个农场的知青考上大学啊，从惠州一个小企业的技术员起步的。没有什么是不能失去的，是吧？我唯一不能失去的就是企业的成功。为什么企业的发展感觉看您的表达就像感觉像宗教一样了，变成为什么他那么就是就这个企业的李东升要超过，就完全可以覆盖掉个人的李东升，就这个东西是怎么来的呢？这个就是一样啊，就比如说我们单就是我们开书店嘛，其实属于所有商业行为里面最离钱最远的一个商业行为，最不可能、最很难的。而且你一说时代的变化，它也很难，那更难了，明白？但你就觉得你总是要试图找到一个缝隙，我觉得就是一个创造一个自己内在的时间变得重要起来了，使你真爱的事物在继续的发展。只要它继续活下去、生存下去，它就意味着新的可能性。但人生有一点这种，就是即使在最困顿的时候，有一点点冒险性，我觉得是一个，我觉得会给你一些生活的滋味。